马斯克公布了一个数字，很多民航公司直接傻眼了，原来免费空中上网已经是业内的标配。SpaceX 宣布，全球已有37家航空公司，超过2500架飞机搭载了星链上网，而且全部都是免费的，没有限速，没有限流量，也没有捆绑套餐。你在万米的空中上网，就像在家里用 WiFi 一样快。我们看看这37家航空公司的阵容有多恐怖：美国联合航空超过1000架，美国西南航空300架，德国汉莎航空850架。IAG 集团500多架，还有卡塔尔航空、阿联酋航空、新加坡航空等中东和亚洲顶级航司。37家航空巨头集体与 SpaceX 合作，提供空中免费上网。这已经不是个别公司的优质服务，而是整个航空界的全面转向。以前坐飞机上网是什么体验？信号卡顿，速度慢得像蜗牛，价格还贵得离谱。很多国际长航线干脆完全没有 WiFi。别说长航线了，全球还有99%以上的乘客，即使坐国内航班，也从没在飞机上连过网。现在呢，一切都变了。星链航空上网的体验到底怎么样？一句话，从登机到落地全程在线，而且根本不用考虑流量够不够。150到500兆位每秒的网速，不只是刷网页、回微信，是直接可以看4K 视频、打在线游戏、视频会议，全程不掉线。传统机上 WiFi 用的是高轨道卫星，信号从36000公里外传过来，延迟高到600毫秒，发张图片都费劲。而星链的卫星在离地面550公里的低轨道，延迟降到25毫秒以内，跟你在家用的光纤宽带没区别。这不是升级，这是直接掀了桌子。而那些还没有空中上网服务的航空公司已经开始慌了。为什么？因为乘客会用脚投票。当订票软件上开始出现是否具备免费空中上网这个选项时，谁没有，谁就会被直接划掉。不是乘客挑剔，是免费高速 WiFi 这种东西已经成为了全球航空业的标配。马斯克的星链正在把飞行模式的时代彻底送进历史。坐飞机将不再是和世界暂时失联，而是随时可以和地面保持高速连接的移动空间。